从行政院从去年我们开始审查预算，我们看到编列了很多预算再去做网络的行销，但事实上很多都是放大来去检视高雄市政，包括前一阵无论是治安的事件也好，很多议题都是我们的行政院院长变成高雄的行政院长，我们的行政院副院长也变成高雄的副院长，也就是说其实都是放大市政，所以我们不难去想象接下来韩国瑜的每一个总统辅选的行程都有可能有一些花絮闹场有可能会发生啊，这会不会是事先被操作，可能会非常非常大，所以所有支持蓝军支持韩国瑜的好朋友，我记得去年我在选九合一选举的时候，大家都有预测很多很多状况，特别在高雄市，会不会有什么事情，会不会有什么事情，所以我觉得我们真的是要靠自己，因为民进党毕竟他有庞大的行政资源可以去做很多很多的事情，但是韩国瑜因为他要处理国政，短时间之内又有这么多的行程，还有国民党传统的组织战他要去连接要去跑，所以务必是大家要互相帮忙，但是我还是要提哦，就是说刚才永平姐提到，就是说这段时间蔡英文操作亡国感这件事情，我要请观众朋友不要忘记，除了亡国感之外，卖芒果干大家吃不饱，蔡英文可以让我们台湾人吃什么吃得饱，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的重点操作就是说，我们中华民国，我们到底在两岸的论述上，国民党可以韩国瑜接下来要带给国人是什么东西？我们要把主题，我们要把选战的节奏拿回来，才有机会让更多的中间选民哦，去知道说，我还是投给稳健的国民党，因为韩国瑜已经回到九二共识、一中各表的态度。那接下来，无论是你看他光是三个副市长都是部长级的人物，那当然选总统是选一个方向，只要总统其实他不可能样样都会，蔡英文、马英九也不是每一样都专，但是只要他会用人，这个执政团队未来是可以带给国家希望，比蔡英文用李进勇啦、用吴钊燮称呼人家大哥哥啦，那些人都还要好的太多了吧？一个市长他可以用三个部长级来担任副市长，那未来国政有舒淇这些人来协助帮忙，所以要让大家知道国民党执政的话会带给人民什么样的东西，那大家就有希望、有动力，愿意从家里走出来投票。